走吧。二位的具体情况呢？毕登科大概都已经跟我说了。请问二位对我们的幸福生还有什么疑问呢？没什么可问的了，该说的毕登科也跟我们说了。易总，你也知道我们时间比较急，进入正题吧。好。那我先给你们放一下我们幸福生之前做的婚礼案例，您看看你们喜欢哪种感觉的？不用看，不用看，我的婚礼就是想和别人不一样，我要与众不同的。那您具体说说。要户外的，最好是那种一片大草地的那种。我别墅区有，我已经和物业说好了，可以。然后我想再搞个现场乐队，请那个香港很有名的那个叫什么Beyond。我老公是他的铁杆粉丝。那我呢，我喜欢那个凤凰传奇，唱个6、7首歌，再请一些那些不知名的小明星来凑凑数，让现场热闹一些。潘小姐，请他们的费用肯定很高。不用了，不就搞个婚礼吗？要那么复杂干什么？走个过场不就完了吗？搞那么麻烦干嘛？结婚啊，一生就一次。我也没说要结第2次。没事没事，第1次沟通嘛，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我都已经记下来了。具体实施之前，我们再按具体的情况再做调整。还有吗？抱歉打扰一下，金总来了，让你去他办公室。太好了。二位，你们先坐一下，我失陪了。你们先跟董经理聊一下，一会儿见。好。金总，来了，坐吧。哎，立秋，最近怎么样？我挺好的。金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哈，顺便过来看看。我听说你已经有1个多月没有好好休息了。工作终归是工作，别太拼命了，身体要紧。金总这2年这么器重我，我辛苦点是应该的。其实拼命是小事儿，只是不想让金总您失望。那就好。这样吧，过段时间上海正好有一场婚礼交流会，你去看看，学习学习。借此机会呢，让自己放松放松。上海，金总，我刚接了一堆客户。哎，没事儿，公司大把人在，就交给董小芳吧。好吧。姚辉，你这一期的栏目呢，趣味性够，但实用性就不够。你这样吧，把中间所有嘉宾采访改成专家，保留原来所有的互动还有游戏环节，那就可以把专家作用提一提。还有，你回去设计几个问题，那现场呢就边玩边让专家可以解答，这样就可以做到趣味实用2不误。你们都记住了，我们是个生活栏目，所以实用性是最重要的。OK， 大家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呢？那杏坛的专家怎么办？不等了，换人吧。还有其他事吗？ OK， 散会。秦老师，外面有人找你。你是？嗨，慢点，小叶，你带他们去储物室，尽量轻声点，别惊扰到客人。梅姐，我得在这看着，你叫几个人照这个清单仔细检查一遍，确定没问题了再付款。去吧。没问题。
喂，孟小竹。那么多年没见，突然出现，没吓着你吧？没有。对了，你怎么会知道我在这儿啊？咱俩是老同学了，不打听不知道，一打听吓一跳。我的公司离你这儿就10分钟的路程，你说巧不巧？那真是奇怪了，我们明明在一个地方1年了，居然一面都没有遇到过。所以我今天特意来找你的。你最近怎么样啦？都挺好吗？挺好的，你呢？老样子。那还是一个人吗？嗯。是。要是不合适的话，接了也白接。我还想问你一个问题，我们都那么久没有联系了，为什么你会突然间想来看我啊？因为你来看我了。我？没有啊。QQ 空间、人人网、博客都有来访的记录。我现在在一家科技公司的市场部工作，专门研发各种各样的健康产品，针对是中老年。那听上去好像很不错啊。是啊，最近刚研发出一款新的多功能治疗仪，针对老年人的肩颈、腰间盘突出都有特别好的疗效。我们已经在小区里的一些老年朋友那儿试用过了，反响挺好的，也挺受欢迎的。下一步准备推向全国市场，开始销售了。好厉害！我听说你在电视台工作是吧？是的。这个宣传推广呢，什么样的渠道都没有电视台来的效果好。所以如果可以的话，希望我们可以一起合作，为这款治疗仪做一期专门的节目。费用方面我们来报，应该不是问题。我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我现在正在代理一款化妆品。我目前代理的这款化妆品啊，在韩国销售特别好，几乎大大小小的美容院都在使用。这款化妆品呢，没什么名气，就是因为它没名气，所以才便宜。我说燕儿，你就放心吧，看我自己都在用的东西，那怎么可能骗你啊？你说是吧？这是我的名片，有事没事常联系。这是我的名片，想好了联系我。老同学，给你打8折，必须的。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我们也会有今天。这个孟小竹，还以为我不知道，所有老同学里面就他最瞧不起我，说什么我只会谈恋爱，不会学习，以后就嫁给有钱人做2奶。喂，爷爷，看着自己苦苦暗恋的人，如今上门来求自己，你感觉是不是特别爽啊？他才不会呢，给你自己积点德吧。大家都是同学，能帮忙就帮忙。我讨厌说归说，该帮的我一定会帮。已经约好了，明天一大早到店里签约。喂，明天几点飞机啊8点20。哎，怪了，你说以前怎么没有机会去上海出差？莫非是老天的暗示？
计明天晚上就回来，有什么事儿打电话吧。哎，你这个完全不对，我要是那种感觉。哎，咱们再来一遍啊，灯光注意啊。哎，谢谢你啊，刘建国，让我占这便宜。哎，这哎，举手之劳，不用客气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我想问你不该问的问题，弈秋是不是跟你有什么矛盾？怎么最近都没看你跟他联系啊？能有什么矛盾？要不今天叫他一起过来吃饭吧？还说没有，连他去上海了你都不知道。他去上海干嘛？出差啊，你该不是以为……你放心，他们两个不可能，因为他心里有你。哎，讨厌，过来一下啊，马上过来。我先过去一下，忙完了先不要走，我请你吃饭。好。怎么啦，讨厌？你之前跟孟小竹签的购买合同，我为什么不知道？啊，是这样的，今天上午你不在，他又急着要走，所以我就先签了，想着等你回来之后再告诉你。结果我一忙吧，就给忘了。咱俩第一次做生意，很多东西都不懂，要慢慢摸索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现在自己没有经过我的同意，匆匆忙忙签了一个合同。你说你买回来这东西，客户一用有什么问题，我们怎么办？不可能，他是我大学的同学孟小竹，你见过，他推荐的东西我放心。而且他现在也挺不容易的，我就想帮帮他。你说他拿东西来找我，我也不好意思开口拒绝，所以呢，我才进了一点儿。先试试吧，要不行的话就不用了。没多少钱，你就别跟我较这个真儿了。讨厌，我跟你说，这不是钱的问题，我们之间是合作关系，你得尊重合作伙伴，还有你的消费者，知道吗？哦，我知道了。高总，谢谢你啊。跟你聊了这么多，我真的学到了不少东西。真的非常感谢。金总的朋友就是我们的朋友。你在哪个酒店住啊？我让司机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高总。一会儿有朋友来接我。哦，那好吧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下次来北京一定告诉我，我好好招待你。好好好，那我们北京见。再见。再见。喂，他不在。嗨，下洗手间那么久，是不是背着我勾搭小姑娘？没办法，那些漂亮姑娘要勾搭我也没办法。刚刚有个女的给你打电话，说谁呀？不认识。喂，谁啊？啊，等等，小姐，你电话。喂，弈秋是你吗？说话呀！你在上海吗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你在这等我，我马上找人帮你。OK。嗨，美女，请问是弈秋吗？对。啊，
在下正是刘建国的哥们儿，来吧，上车吧。哎，这个手机不怎么好，你先凑合着用。我那个号码都存在里边了，有什么事情你就给我打电话啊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这2000块钱，这个不用了，你先拿着。哎，没事，你拿着吧。反正呢，我跟刘建国都是哥们儿，就当他借你的。回北京了，你还他就行了。啊，对，不用还。你们俩都是一家人嘛，是吧？不是。没事，不用解释了，这是房卡。明天早上呢，我就过来接你，啊，然后呢，明天我就带你去派出所。你也不用太上火，是你的，早晚是你的，不是你的，上火也白搭，是吧？行了，我走了啊，拜拜。谢谢啊，拜拜。你还没睡呢吧？我睡了，怎么接你电话？别这么说。你在干嘛呢？怎么了？一个人怕了？有点。有什么可怕的，大小姐？你现在是在一个国际化的大都市上海，又不是在什么深山老林里。哎，我告诉你了，你别这么说，真的很恐怖啊！看来啊，这女人的胆子和年纪真是成反比啊。喂，你还是赶紧找个男人吧，这安全感呢，真的不是自己能给的。哪儿那么容易啊？你以为是菜市场买菜呢？我可不像你那么能干，身边的女人一大把，一个接着一个，个个等着你翻牌。哼！哎，我今天没给你惹麻烦吧？大小姐，你给我惹的麻烦还不够大吗？我说的不是这个，我说的是那个。哪个？接电话那个。他呀，被你一通电话给气跑了，走的时候还跟我说要去上海找你算账。刘建国。谁？这大晚上谁呀？我也不知道。刘建国。刘建国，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呢？没有人啊！你再看看有没有人。真的没人。没事，你别管电话，打开门看看，快！干嘛？我不是人啊！你就不是人，刘建国，逗我好玩吧？我今天才知道，原来你这么幼稚，幼稚的可笑。你有本事就吓死我，你别来啊！这一次的眼泪不是因为难过，而是因为我终于明白，有些安全感连自己都无能为力，只有你能给。哎，刘建国，干嘛？你喜欢北京吗？还行吧。要真要我说呢，
我还真不知道北京哪儿好。一个外地人，在北京也没个亲戚可以依靠，人多拥挤，地方又大得离谱。每次出门吧，还得堵上2-3个小时的车。沙尘暴、雾霾天儿，空气质量又差，四季还不分明。春夏秋冬，只有夏和冬。那春和秋呢，一晃就过了。可我呢，就喜欢这2个季节。每天朝9晚5，累死累活，什么都不干，1分钱都不花，说不定还能勉强买个小户型儿。我真的不知道这个地方到底哪儿好。那真是辛苦你了。可就是这样的北京，更让我舍不得。2号机给全景，1号机给主持人，3号嘉宾，跟着往右一点点。喂，爷爷，一秋在哪知道吗？不知道啊，他昨天已经1个晚上没有给我打电话了，然后我给他打，他也一直在关机。啊，你如果联系上他，马上给我回个电话。好。喂，啊，对不起啊。喂，陈小姐。啊，对不起啊。啊，真是抱歉。哎，这样吧，要是您方便的话，来趟店里，我找美容师给您看看。真是对不起。听到了吧？从昨晚到现在，投诉电话根本没断过，全拜你老同学所赐。对不起。怎么会变成这样啊？讨厌，我之前跟你说什么了？行，咱俩开这家店，真金白银的投进来，你以为小孩过家家？现在才开多久？你不到3个月出这么大事，现在还能开下去吗？趁早关门！我告诉你，你能在这种时候别说这种话了吗？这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我们就想办法解决。你怎么解决？我一直在给孟小竹打电话，可是他一直没接。孟小竹？你就算找到孟小竹有什么用啊？顶多他把钱退给咱们，他能给咱们解决什么呀？那你说我们该怎么办？你现在，你带着咱家美容师登门去给客户道歉，尽量要安抚住他们的情绪，请他们到店里来，把他们的皮肤给恢复了。如果这些人一冲动，把咱们告到消协之类的地方，咱俩就全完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对不起。燕儿，我是董小芳。小芳？一秋联系你了吗？他没有联系我啊。哦，那拜。你醒了？醒了很久了，3个小时之前已经醒了，还下去吃了早餐，还点了一份早餐给你，你看多漂亮。这么早？还说早啊？你知不知道你已经睡了差不多10小时20分钟了？那你可以把我叫醒啊！你知不知道我在睡觉，你站在那儿看人家，多没礼貌。我没礼貌？那你要我怎么办？难道你还要我陪着你磨牙说梦话打呼吗？谁打呼磨牙说梦话？你才打呼磨牙说梦话呢！哎，干嘛？干嘛？
好像有眼屎啊！哎，这，哎呀，讨厌！你才脏呢！你不脏谁脏？就你！喂，好，马上下来。嗨，你干嘛接我电话？是我哥们儿，只有他才知道这个电话号码。就是你哥们儿才不能接，他以为我们……哪来那么多以为啊？本来就是事实嘛。有病！喂，这是你的房间，要我接吗？喂，您好，这里是前台，您的房间退房。还是有眼屎啊！哎呀，刘总，哎呀，幸会啊！好久不见。昨天晚上的事真是……不要跟我提昨晚上的事啊！哎，我说你小子怎么想的呀？既然把你女朋友交给我，难道你很不放心吗？还大半夜的赶过这儿来？没有，我出差顺便我……对，刚到不久。啊，感情你俩在这演戏呢？啊，演的挺有情调啊，不错。好，回头我也给你嫂子演演。弟妹才不像你呢，吃饱没事。去，来，弟妹，走，哥带你去派出所报警去。哎，她是你嫂子。我说你都一大把年纪了，怎么还跟小年轻玩学什么隐婚呢？啊！哎，等，东西丢了就丢了，没关系。我回去以后呢，立马把2000块钱第一时间打给你。不过我现在有点事儿，麻烦你能借你的车把我送到机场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谢谢。上车走了。哥，嫂子都走了，你还在这儿发什么呆呀？哎，你俩这可不行啊！怎么说大老远来我这儿，我也得带你们，请你们吃点什么吧。算了吧，下次有机会再说吧。哎，对了，我昨天晚上都想了一晚上了，带你们俩去吃那个小龙虾吧。前面第2个红绿灯左转，然后有一条龙虾街，从右手边数第5家店叫老蒜头，那家最好吃，其他的店都不行。哎呦，行啊，嫂子，看来你对上海蛮熟的嘛。是经常来出差呀，还是有亲戚朋友在这儿啊？吃什么小龙虾呀？什么季节呀？哪来那么多的龙虾？哪儿那么多的问题呀？哎，其实哎呀，不用说那么多的废话了，专心开车啊！机场。好，机场。你们，我去上海出差，然后手机、钱包也不知道掉哪儿了，就没跟你们联系。刘建国正好也去上海出差，然后我们就碰上了，是吧？对。不会这么巧吧？就这么巧？不可能，他昨天还在我店里帮我拍宣传片呢，对吧，刘建国？你们不会是担心他吧？都怪我，应该提前打电话回来报个平安的。我跟你说，别转移话题，你们俩到底怎么回事？跟兄弟我都不说，是不是？对，什么情况呀？别跟我玩地下的。现在好像不是研究这个问题的时候吧？那个，对，那个秋儿，你肯定累了吧？赶紧回屋休息吧。建国，走了？走什么呀？刚回来，坐一会儿不行吗？楼下小卖部，去小卖部干嘛呀？哎，你们一个个搞什么鬼啊？奇奇怪怪的。对啊。哎呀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走！走什么呀？走吧。你是去上海出差了。
天就回来了。怎么没给我打电话呢？手机丢了，谁都没打。那如果没丢的话，会打给我吗？会啊，一起吃吃饭，聊聊天，挺好的。一秋，可能以前你给我打电话，我都不一定有时间，我总是各种各样的忙来忙去，连我自己都不知道我在想什么。如果连你都不在我身边了，我到底忙这些还有什么意义？所以我以后再也不会了。只要你需要，我一定在你身边。以后没什么比你更重要了。我都说了，他没事儿，这么大个人了，还能丢了呀？瞎紧张什么呢？谁紧张他？我是紧张这周6的节目，他要是来不了了，怎么排啊？这周6，那他来不了。这周6有场很重要的婚礼。这周6啊？婚礼不是在下周6吗？提前了，新娘说了，免得夜长梦多。天哪，他怎么不早说？哎，我还没跟他说呢。兄弟，这趟甜蜜之旅，你跟我的修就没擦出点什么？没有，什么都没有发生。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别这样。我知道，所以这次我特意过来，就是希望咱们可以重新开始。一秋，我觉得咱们之间根本就没有任何问题，唯一的问题就是时间。现在好了，这个唯一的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所以我想我们没有理由不在一起啊。除非你不再爱我了。我想知道，你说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是什么问题？今年年初，公司已经顺利的上市了，到现在也算是终于走上正轨了，所以我再也不用那么操心了，再也不用那么忙了。挺好的，恭喜你。一秋，我成功了，我真的希望你可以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可以为你留在这里，我也可以给你最好的生活，只要你同意我们马上结婚，好吗？这么久了都还没出来，看来8九不离10。你说他们复合了？你傻呀，看不出来韩明森是冲着复合来的。我跟你们说啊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事儿。秋可不是一般的女孩，她说复合就复合呀，凭什么呀？就凭他是上市公司的老板。那怎么了？上市公司了不起了？我跟你说啊，秋可不是那种爱慕虚荣的女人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他俩本来就很相爱。再说也是因为一个在北京，一个在上海，老见不着面，距离又远，时间又老对不上。现在好了，人家公司一上市，这些问题都不是问题了。对啊，那我们在这儿是不是不太好啊？要不我们赶紧撤吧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在这瞎猜了，走了。嘿，兄弟，建国兄弟，好。不好意思，打扰各位休息了。那个，我先走了。
以后一切的事情就麻烦大家了。如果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一定打电话给我。谢谢。什么情况？不知道。其实我不过是一个很俗的小女人，我也希望在我伤心难过的时候，她能永远站在我身边，哪怕不说一句话。在我一个人害怕的时候，不管我在哪儿，都能第一时间飞到我身边。心情好的时候，故意跟我斗嘴，惹我生气。我要真生气了，又想尽办法哄我开心，包容我，迁就我，做我的救世主，把我当成他唯一的头号爱民。这个人，他其实一直都在，可他不是你。对不起。下面有请新娘上场。林松平，你这个王八蛋！你知道现在为什么要跟你分手吗？你臭不要脸！你负心啊！拦住他，快给他带走！他是有这个癌症，在医院里，你还有心情跟这里结婚？你怎么不要脸？别理他。怎么回事？不知道啊。啊，宋平，你去哪儿？你早就知道是吗？宋平，你别走，这是你的婚礼。宋平，女儿。宋平，宋平，宋平，摔疼了没有啊？啊？你看宋平，你先别哭啊。妈妈把宋平找回来。好了，咱们有机会再跟他慢慢说啊。不要哭，快站起来，站起来。啊！你快站起来啊！联络到了吗？没有，他不接电话。他为什么不接电话？你昨天晚上没有跟他确认吗？我昨晚就没联系上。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呢？我哪里知道啊？我以为他昨天晚上睡得早，没有听见电话响，今天早上一醒来就会打过来的。你以为？现在呢？现在怎么办？所有人耗在这里等他一个人。我告诉你，你搞清楚，这是你的节目。他今天要是来不了，你最好给全组人一个交代。哎，姐，谁请的嘉宾？这也太不靠谱了吧！黄总，是我没有联络好。你也会犯这么低级的错误？行了，什么都别跟我说，人还能来吗？人要不来，马上撤，省得我又赔钱，还要搭那么多人情，这都什么事儿？黄总，麻烦你给我10分钟，就10分钟，我立刻搞定。10分钟，可能吗？非常有可能。喂，李总，我是秦野。对，你现在有空吗？麻烦你来我公司一趟好吗？对，越快越好。谢谢你啊。通知主持人，把你们的节目稿带到会议室，马上开会。好。哎，来，哎，你们几个呀，错过了最精彩的好戏，太可惜了。怎么啦？嗨呀，你们错过了这一次最精彩的婚礼。哎，听你们的意思，就是婚礼没办成呗？那怎么办呢？咱们公司会不会有什么影响啊？那看怎么搞啦。要是搞得好的话，说不定能带来非同凡响的宣传效果。宣传什么效果？我问你们，这次婚礼的视频是谁发到网上的？不说是吗？这个月的工资谁都别拿。易总，是我，但我不过是奉命行事。
回来啦。去我办公室说。上传婚礼视频的事，你为什么没跟新人打招呼？因为我是半道从你手中接过来的，我以为一开始你就跟他们说了呢。后来婚期太赶了，我都忙晕了，根本没考虑到这些细节。怪我，没跟你交接好。怎么了？他们不是毕登科介绍的吗？不至于这么鸡蛋里挑骨头吧？再说了，那婚礼这么好的事儿，谁不想昭告天下啊？你知道这次婚礼为什么出这么大乱子吗？不是因为那2个人闹场吗？对。那他们是怎么知道的呢？他们网上的婚礼预告片，尾款是不可能了，就怕这个女的咬住预告片不放，随随便便给咱们公司安个什么罪名，什么侵犯个人肖像权，这些事儿都是有可能的。给点钱倒是无所谓，就怕公司的声誉。太可笑了吧？他男人不要他，和公司有什么关系啊？行了，你去把那些器材还有摄影摄像的劳务费都给结了，这件事情我来想办法。